警方收到消息，指一批曾经参与非法集结的人士计划就在2019年12月8号即今日使用武器袭击警务人员，制造混乱。警方咧今朝突击搜查11个地点，检获了大批嘅武器，其中包括呢啲爆竹、烟火，甚至半自动步枪及子弹。警方怀疑呢一批嘅武器咧将会用在于今日嘅公众活动之中，射伤警察或者令途人受伤而嫁祸警察。唔知道佢系黑暴系已经有能力生产枪械啊，定系运输啲枪械过嚟啦？都是不好的事。如果能够证实这一支枪是一支黑枪，它是真的由这些人自己做出来的，那这个时候是最不好的一件事。即代表着什么呢？啲黑暴，直头这些叫暴徒是有能力做枪，只能够讲希望警方小心，足够的装备去保护自己。天佑香港和天佑警察。